8月4号傍晚时分，黎巴嫩首都贝鲁特一处港口突然发生剧烈爆炸。目前，爆炸已经造成超过100人死亡，4000余人受伤，死亡人数还在不断攀升中。中国驻黎巴嫩使馆表示，有1名中国公民在爆炸中受轻伤。据了解，此次事故中，黎巴嫩总理府也受到波及，因为距离事发地仅1.6公里。黎巴嫩总理哈桑·迪亚卜的妻子和女儿受到轻伤。爆炸发生后，各国领导人都向黎巴嫩发去慰问。德国总理默克尔、澳大利亚总理莫里森、英国首相约翰逊都表示将向黎巴嫩提供支持和人道援助，但在各国的慰问中还出现了一些异样的声音。据路透社消息，在白宫的简报会上，总统特朗普向黎巴嫩民众表达了美国最深切的同情，与此同时又口无遮拦称黎巴嫩首都爆炸事故看起来像是一起可怕的袭击，一些将领们觉得似乎是某种炸弹所致。而在早前，黎巴嫩总统已经确认，爆炸是由港口仓库内存放的硝酸铵引起的。作为一个中东国家，黎巴嫩与叙利亚、以色列等国毗邻，与以色列的关系十分紧张。自从2006年以黎冲突以来，两国就屡次交火。光是在2019年的上半年，以色列就向黎巴嫩领空派遣军机多达1000多次。以色列战机在进入黎巴嫩后，肆无忌惮地在首都上空进行低空飞跃。为了报复以色列这种挑衅行为，黎巴嫩真主党于同年9月份向以色列军事基地发射了多枚导弹。与此同时，美国也在积极介入以黎冲突。在2018年11月，美国国务院宣布悬赏500万美元征集黎巴嫩真主党高级指挥官的相关信息。今年，美国和以色列将黎巴嫩真主党列入了恐怖组织名单，悬赏金额高达1000万美元。可以说，美国虽然没有出兵黎巴嫩，但是已经在舆论上做好了攻势。面对来自美以的高压，黎巴嫩逐渐和叙利亚、伊朗等国走在了一起，共同结成反美阵线。联合国难民署统计数据显示，自2011年3月叙利亚危机爆发以来，黎巴嫩共计接收了110万叙利亚难民，这给了叙利亚莫大的帮助。今年的2月16号，伊朗议长拉里贾尼访问了黎巴嫩，表示愿在电力、医疗、教育等领域给黎巴嫩提供帮助。但这显然不是美国愿意看到的。如果这些反美国家拧成一股绳，那么未来美国在中东就很难继续横行霸道。所以美国要想办法挑拨离间黎巴嫩与周边邻国的关系。这次特朗普的回应就是想把嫌疑往中东的国家身上引。在特朗普捅了娄子之后，五角大楼在第一时间紧急出面灭火，表示没有迹象表明黎巴嫩首都爆炸事故是人为原因。他们不知道总统在说什么，这就更加能说明特朗普只是想瞎搅和。所谓的人为袭击只不过是他的臆想罢了。